急什么啊？不是啊，你刚从我旁边切过，你也爱急啊。所以呢，你刚从我旁边切过去的时候，你就在急了。我刚起步，你就在急了。先不管他的问题，你就在急了。你出发就你车起步就在急了，你去撞，你起步就已经比人家急了，好不好？你没发现我起步就在扒你了吗？你刚起步都在扒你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无论我不讨论他的问题，我讨论你的问题。你起步就在撞，就要急了，你差点撞到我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起步就已经知道撞到我了。我打电话了，不用打，我打。